喜来唱歌。 我来自偶然，像一颗尘土，有谁看出我的脆弱？我来自何方？我情归何处？谁在下一刻呼唤我？天地虽宽，这条路却难走。 我看遍这人间坎坷辛苦，我还有多少爱，我还有多少泪，要苍天知道，我不认输。一起唱，感恩的心，感谢有你伴我一生，让我有勇气做我自己。 感恩的心，感谢命运，花开花落，我一样会珍惜。你们好吗？楼上的朋友，你们的掌声在哪里？开心双手请借给我。我来自偶然，像一颗尘土。 有谁感出我的脆弱？我来自何方？我情归何处？谁在下一刻呼唤我？天地虽宽，这条路却难走。我看遍这人间坎坷辛苦。 我还有多少爱，我还有多少泪，要苍天知道，我不认输。听见，感恩的心，感谢有你伴我一生，让我有勇气做我自己。感恩的心，感谢命运。 花开花落，我一样会珍惜。感恩哦！感恩的心送给大家，双手合十，感恩的心。欢迎收看《欢喜来唱歌》。 健康又快乐，耶！好棒哦！是，今天又来到我们的每一个月一次的欢喜来唱歌，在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来举行。谢谢大家今天午间的大驾光临。是，今天我们奇怪嘞又来到了三缺一呢。哎，刚才有一只话囝无伫啊，哎拍无去。我头一摆看话囝讲话囝的。 伊无倒过，我真敢打。所以咱的大哥是去倒落哈？哎呀，伊去吹狗啊，吹狗。去去跟那个哈士奇滑雪。哦，去找圣诞老公公啊！哎，对，逍遥快活去了。逍遥快活哈！虽然我们大哥不在，但是我们今天的节目呢，依然要这个进行下去。尤其是现在，到了这个年底的时刻了，我们大家呢都要怀着感恩的心来谢谢呢这一年来了所有的好朋友也好啦，所有的生活啦，所有的帮助啦，对于你家人朋友的感恩。是的，因为呢，我们的浩浩呢更加要有一颗呢感恩的心。是，因为呢，他今年哦，特别今天有很多新的尝试，要大家呢，给你这个机会，所以要感谢。
谢大家给予的这个舞台跟哦发挥的空间，是，今年的工作量呢稍微多了一点点呐、好多哈、然后又代言了一些产品啊，哎，对，然后又到了963好 FM 来当 DJ 啦，然后呢又在这个每个月回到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啊，真的是这个地方就是我的衣食父母啊。谢谢各位爸爸妈妈、干爹干妈，谢谢你们！你看今天几乎都差不多座无虚席了哎。最重要就是有一般我们支持我们所有艺人的朋友的观众朋友，非常感谢你们。当然，不是只有我而已嘞。哎，不要说到我，你呢？你也是很好吗？今年也是做了有好多的代言呢，对不对？是啊，有一些代言产品，然后也有一些不一样的一些演出的一些机会。当然，每一个月的很多的星期三能够跟大家见面，这也是呢我们非常感激的事情。最重要的是，我们都平安、都健康，然后事业方面、健康方面也都 OK， 还过得去。是，所以我们就一样要怀着感恩的心。当然呢，介绍我们今天的主题很重要的，那我们要来听歌了，看看呢我们今天上节目的嘉宾对我们2024年所有的感恩的事情这个来到我们今天的舞台上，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或者是对我们2025年又有什么大计划？对啊，等一下呢再一一的跟大家一起做更大的一些分享。是，那我们呢也要感谢一下我们线上的朋友，在线的朋友 ，Hello， 大家下午好，感谢大家呢准时的上线，通过我们的 Facebook 跟 WeChat 在观看节目的你们，向你们问候哦。那谢谢大家一起来参与我们欢喜来唱歌的节目，新加坡人大家一起唱。那现场的朋友也不妨的打开您的手机，搜索一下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现在正在进行同步的直播，可以帮我们按赞，也可以呢在里面留言说我就在现场。哇，对，刚才大家赶快拿手机出来分享一下，让我们今天下午的时间没有办法来到我们现场观看我们所有的亲朋好友跟他们一起来分享一下，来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哦。是一票难求啊！再一次的感谢大家这么踊跃的支持，感恩有您，谢谢。当然，今天还有我们非常大家最喜爱的这个环节，就是我们的爆笑短剧的环节，要教大家呢如何来识别诈骗的手段。是啊，年底了吼，特别是要过新年了吼，所以呢，有很多的广告都会嘣嘣嘣嘣跳出来，对哦，所以大家呢要格外的注意哦，注意小心啊！尤其是看了我们的节目之后，你就有更多的知识来防止被骗。是啊，都是我们的血汗钱哦，所以要收好，要顾好哦。好的，那我们左边、右边、前面、后面的朋友，希望呢跟随着我们的节目当中，也一起呢度过轻松难忘的午间时刻。是的，那今天的节目呢非常的精彩，我们当然大家都有看到我们的海报，哇，不得了啦！哇，今天都是老师级的这些大人物要来了，而且刚刚所有的老师来到后台的时候，每一位都很开心呢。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就好像来同乐会的老朋友来聚会啊，欢聚会，对不对？还看到我们的长官呢，我们的处长怡文先生哈，刚刚也来后台了，见很多老朋友，对不对？哇，真的是太好！而且今天4大天王哦，哇，新加坡也有4大天王啊，就是今天哦，厉害哦！所以今天这一场真的值回票价，还没有分享的朋友，赶快按一下分享的按键 ，Go Go Go！ 首先，我们就要来介绍呢。今天的第一位出场的老师，他也就是大家对他非常的熟悉啊，就很大牌了耶。歌唱老师桃李满天下，真的，而且呢，他人非常的绅士，非常的 gentleman。哇，你看他的人就知道的，光是走路说话都是这样文质彬彬的。对，而且呢，他本身呢也是一位呢非常诚信的这个佛教徒呢，也出了很多的一些他的专辑、他的唱片啊，有很多他的学生们啊，还有他的歌迷们都已经呢迫不及待的要听他现场的演唱喽。如果我们大家有看我们电视节目最长寿、最优质的这个黄金年华的节目，也看到有时候老师呢都会在我们现场当个歌唱老师的教导，对，评审老师。很多朋友应该跟我一样就是通过这个电视比赛来认识我们接着下来第一位的吴坤杰老师来喽，带来的歌曲《如果没有你》，掌声鼓励欢迎。大家下午好。
日子怎么过？我的心也碎，我的事也不能做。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反正长一段，我就只能去闯祸。我不管天多么高，更不管地多么厚，只要有你伴着我，我的命便为你而活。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你快靠近我，一同建起新生活。请给我们老师、伴奏老师一个掌声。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我的心也碎，我的事也不能做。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反正长一段，我就只能去闯祸。我不管天多么高，更不管地多么厚，只要有你伴着我，我的命便为你而活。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你快靠近我，一同建起新生活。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你快靠近我，一同建起新生活。我不管天多么高，更不管地多么厚，只要有你伴着我，我的命便为你而活。如果没有你，日子怎么过？你快靠近我，一同建起新生活。谢谢，吴老师谢谢。哎，佩芬你好，你好，你好。哎呀，对真的很开哪心里。今天呢，谢谢能够在我们的节目《欢喜来唱歌》中，对哎，邀请到我们的老没有师，谢谢你答应我们来做这个演出跟表演。是的，因为我今天本来下午都有课的，我把它推掉了，为了要见你们。哎呀，感恩呐！大家老朋友见面了，大家都好，大家都好哈。OK。刚刚呢，老师在后台说，今天他不是来表演，他不是来唱歌的，对他是要来聚会。对，你看多久的朋友没见面的，借这个机会，我们大家聚在一块了，是啊快几十年。刚刚你唱的那首歌，如果没真有的你，没有你们的支持，我哪有今天？太是吧感动了。对我们都是为就是有了你们的这个支持，有了你们的鼓励包容捧场，实际上的行动啊，给我们呢最佳的一份呢鼓励，精神之计。Yeah， 刚刚唱这首歌，如果没有你，你有画面出现吗？我有一个画面出现，真的，我在想，如果没有我的手机的话，我真的不能活啊。如果没有你，没有这个麦也没有办法做出声音。日子怎么过？刚才开始的时候，这个麦完全没有作用，好一段的时间都没有声音，对不对？你们有没有听到？
有啦有啦，你的声音有出去，你的声音有出去。哦，谢谢，对对对谢谢对对对对好好，OK，放心的放心的。没关系，没关系。好歌喉就是好歌喉。技术上我们常常会有一点点，不，大家互相包容很重要哈。谢谢大家。谅解是。那今天呢，我们的主题呢是感恩呐，感恩呐。我相信我们老师呢，真的永远都是保持着一颗感恩的心的人。对，我们都要一直保持感恩，因为我们今天一觉醒来，眼睛一打亮啊，就是要感恩了。哎呀，真的，对不对？真的是。那我们活在当下，珍惜当下，大家一定要身体健康，要快乐，好不好？把烦恼忧愁丢一边。那如果说到健康的话，老师自己本身平时有怎么样的一些保养，还是有这个静坐？静坐倒是没有，我连静坐时间都没有。哎呦，真忙嘞。对，那么最重要，因为我的跟大家可能的不同就是我吃长素。我吃素已经很久，好多10年了。哎呦，咱歹势啦！今日吼，在你面头前个摆一块排骨啊，你看，唔知你看到这个排骨咧，怎么吞烂吞烂？你没有吃素的话，应该吃胖一点，怎么那么瘦呢？唔知咧，唔知食几多肉咧？食几多肉？唔知咧，啊，如果你没有什么，咪食几多肉？老师福建人吗？对。福建人啊，对。爱甲咱祝福淡薄福建的较亲切啦。祝大家健康快乐，第一要紧就要身体健康哦，好不好？身体健康头一名啦。对。来哦，来的拢变健康，来的拢变安。对，感谢感谢。所以哦，吃常斋常素。对。是。斋只是初一15吃的，我们吃常素是常年。是。它有不同的。但是要吃长素也要看身体的这个状况。对，有些朋友就不太适合。说句真的，就要吃长素，真的也要讲点福报。讲点缘分，讲点缘分，是的。那么如果呢，想要听我们的老师更多的一些他的专辑的歌曲，他演唱的歌曲，今天之后呢，也欢迎大家呢上我们的这个社交平台上可以搜索很多老师的歌，都会呢常常陪伴着大家。对，尤其我的佛曲，我录了3张专辑的佛曲，大家都可以在网上找找。难怪我站在他旁边，我都觉得他身上有光，有没有？我看到好不？哇，有光普照。你好嘛，真大嘞！来，我是普照的那款好，火气很大。不要紧，我量好你打落来，加持一下，好不好？谢谢。所以跟到对的人就有对的这种能量哈。看到老师永远都是呢这么的正能量，然后这么的容光焕发，对吧？弄不会老嘞，我弄不会老了，老了，嘴拜嘞，啊，保真嘴拜，老掉个抱歉。搞我厝内迄天花板小墙爱薄薄一个，相由心生，对不对？有好的心情，就有好的外貌。那接着下来呢，我们下一首歌给大家介绍个什么歌嘞？老师？我一首非常喜欢的怀旧歌曲，一首黄梅调的歌。独伴画楼中啊，希望你们会喜欢，好不好？多点给我鼓励掌声，谢谢，好不好？欢迎坤杰老师，谢谢。昨夜星辰夜东风，寂寞独伴花楼中，只有老眼分西东，更恨分离难相逢。相对明月，春不暖，来时许愿
曲绝中，难还原的春宵梦，跟天相思意重重。昨夜星辰夜东风，寂寞独伴花楼中，只有老燕分西东，怨恨分离难相逢。转对明月，春不暖。来时巡演曲绝中，难还原的春宵梦，跟天相思意重重呀，意重重。谢谢各位，谢谢。掌声如雷，祝我们老师2025继续精彩，谢谢大家。今天呢，我们的主题是感恩的歌，感恩的歌曲。那么，身为艺人的我们哈，当然呢。最感谢的呢，就是有一班呢非常支持我们的粉丝好朋友们，除了是我们的粉丝之外，也像是我们的兄弟姐妹一样。那接着下来呢，我们要邀请的呢，就是今天的主持人浩浩。相信呢，很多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那也呢追随着浩浩呢非常的多年。那今年特别是今年我跟浩浩呢算是呢搭档最多的这个组合，从很多不同的一些平台，从歌台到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到呢这2个星期早班的节目也都会呢跟浩浩一起呢搭档主持合作。那么今天他也有满满的感谢要跟所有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现场的朋友、线上的朋友一起来分享，感谢你们无微不至的这个关怀，以及呢无条件的支持。他要把这首歌送给你。感谢你的爱，欢迎百变天王浩浩。谢谢佩芬。感谢你的爱，送给大家。楼上的朋友。哇，谢谢！感谢你的爱，你总是伫阮身边，因为知影你的好，阮希望陪你行人生的路。感谢你的爱，千言万语藏在心内。无论是风也是雨，阮总是跟着你的脚步，一生的爱拢予你，只要你过着好日子，因为你予阮勇气，加添人生的
一生的爱拢予你，希望你听惜阮的心，你是阮永远的春天。感谢你的爱，感谢你的支持，感谢你的疼惜，感谢大家。感谢你的爱，你总是伫阮身边，因为知影你的好，阮希望陪你行人生的路。感谢你的爱，千言万语藏在心内，无论是风也是雨，阮总是跟着你的脚步，一生的爱拢予你，希望你听惜阮的心，因为你予阮勇气，加添人生的意义，一生的爱拢。听惜阮的心，你是阮永远的春天。一生的爱拢予你，只要你过着好日子，因为你予阮勇气，加添人生的意义，一生的爱拢。听惜阮的心，你是阮永远的春天。感谢你的爱，一首福建歌曲、闽南语歌曲，相信大家都会喜欢。可能大家对它比较陌生一点点，但是呢，很多真好听的闽南语的歌曲，大家可以借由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我们的欢喜来唱歌，大家能听到哇，其实有真多好听的方言歌曲、闽南语的歌曲。大家刚刚觉得这首歌好听吗？是吼，谢谢大家。OK， 那首了来，要来唱一首华语歌曲。有很多观众朋友说，浩浩，我感觉哦，你讲福建话真好听呢。讲你讲的福建话安尼，哦，安尼真斯文呐。斯文恁听有吗？听有吼。啊，敢真正我讲话有斯文吗？有吼，真的吼。啊，人生做缘投，讲话阁斯文，真正是无得找的。唉，我安尼吼，即马。早起哦，咧963好 FM 的电台的节目，安尼早起6点到10点嘛，所以我5点就爱起床了。安尼匆匆忙忙5点紧起来，闹钟一响安尼，紧起来，啊，紧诶去到安尼浴室内底哦，紧诶洗喙安尼露喙，我直直安尼露喙露到一半，啊那头壳举起来看到镜，拢家己拢惊着咧。哦，惊着咧，我就甲阮老母讲，哎呦，我等下家己惊着，我就问什么代志？我讲，哦，那是死白烟头啊呢，足够生诶安尼，啊。所以有当时啊，但是吼，我跟你讲，人缘投无路用啦，对不对？咱讲咱新加坡人讲爱有啥物？爱有墨水啦，对不对？啊，爱有气质啦，对不对？啊，缘投毋是家己讲的，对不？所以我就想讲啊，个即摆来到新加坡哦，苦守寒窑18年了咧，哦，敢若王宝钏安尼，啊18年哦，拢手机高照哦。哦，啊那一个人安尼足孤单，有当时偌寂寞，你知毋知？逐工都摸棉被咧困安尼，啊，所以啊，有但是有迄个查某孙还袂嫁吼，啊，小介绍一个，古早以前是讲啊，爱长头毛的，目睭大大蕊的，啊，爱身材爱好的，哇，18年后即嘛无紧了，离婚本会使啦，好无？莫阁紧，阮老母讲莫阁紧啊啦，阁紧就紧着一个臭紧紧啊，啊嘛有影啦吼 ，OK。啊，所以吼，啊，大家甲我介绍一个，会使无？会使吼。啊，临间我来这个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来这办一个迄个相亲大会啦。好，那接下来我要带来的这一首歌曲，
非常好听的一首歌。那我们在下午的时间，但是呢，在我们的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就是这么有气氛、这么漂亮的殿堂，是否你们要拿出一下手机，给我们一个小星星，然后大家一起来大合唱一下，好吗？像讲跟他少年人看演唱会，也要开电火，也要开星星的，对不对？我大人嘛是会晓，安尼你开一个星星，代表一个祝福。好不好？一颗星星代表一个祝福，一个星星代表一个健康。我们今天就看有几颗。你若有开的有保庇，若无开的嘛，无代志啦。有赢就开一个，好不好？我们给我们今天所有工作人员，我们所有的艺人一个支持，这样好不好？开一个星星会跳一届投标哦。你还开，你今年若开，明年你就得投标了。对，吼，来啊！今年就要对哦，莫安尼贪心啦，咱袂使等到明年咩？明年1月1号袂使咩？袂使啊！好啦，安尼今年就对好唔好？哇，当跟播的你看，那个话到这大声呢。好，接下来我就带来，哇，后面很多颗耶！哇，好 ，OK， 不用太高，低低的就可以了不用太高。如果你正财少一点，你举右手；你偏财少一点，你举左手，可以吗？看你要举哪一手都可以，但是很记得一件事情，到一半千万不要关灯哦，如果你手酸，麻烦你换手，可以吗？在手酸，麻烦你隔壁请去帮他拿一下，好不好？好来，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带这首歌曲来分享大家的喜悦，分享大家的爱给大家，谢谢。如果你会唱，要跟我大声一起唱，好吗？好，我们先来看一看我们左边的朋友，耶！如果你没有拿灯没有关系，你的手借给我举高也是可以，好吗？谢谢。哇，好漂亮哦，全场。时间已做了选择，什么人叫做朋友？偶尔碰头。心情却能一点就通，因为我们曾有过理想类似的生活，太多感受，绝非三言两语能形容。可能有时我们顾虑太多，太多决定需要我们去选择，担心会犯错，难免会受挫。幸好一路上有你陪我，一起来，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至今我人生深感动。好友如同一扇窗，能让视野不同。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至今我人生深感动。好友如同一扇门，让世界开阔。来听一下右边的朋友，你们的尖叫声。赞，左边的朋友，你们的欢呼声。中间的朋友，哟呼！让我们把平常的生活压力全部把它释放出来，好吗？全场的朋友欢呼声，哟呼！因为我们曾有过理想类似的生活，太多感受，绝非三言两语能形容。可能有时我们顾虑太多，太多决定需要我们去选择，担心会犯错，
难免会受挫。没有拿灯的双手要借给我了哦。幸好一路上有你陪我，一起唱，与你分享的快乐。耶！好友如同一扇窗，能让视野不同。欢迎你们，与你分享的，使我人深深感动。好友如同一扇门，让世界开阔。再大声一点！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至今我仍深深感动。好友如同一扇窗，能让视野不同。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至今我仍深深感动。好友如同一扇门，让世界变开阔。再来，今天晚上最大的掌声尖叫声！谢谢，哇哦，哇，你们真的是太厉害了！下午可以这个氛围，可以热情到跟晚上一模一样，哇！给换我给你们掌声一下，可以吗？太厉害了啊！刚刚我穿这件衣服的时候哦，一换好衣服，我们后台的老师跟我说：“浩浩，你穿困衫哦。”我讲今晚在流行，老师对不对？哎呀，咱没在看电视，对不对？没有看电视也要逛夜市，对不对？这样的衣服有上睡衣没？哈！我妈妈跟我说，叫我穿这件衣服的时候，要在台上穿是可以的，因为现在流行这样肩膀大大的，对不对？整套的。我妈妈说不可以去动物园穿，人家会以为我是斑马，会跟我拍照这样子。我说哈，不是人家认识我要跟我拍照，以为我是斑马吼。安尼别使请今天去动物园啊，不可能给我们关在隔壁，人家真的以为佳佳凯凯旁边就是浩浩嘞。OK， 好的，节目的继续，让我们来欢迎到了这一位。哇，这么斗歌精艺呢，优胜的选手，然后他也是呢，哇，他讲哦，古早汉子吃个饱，那个时阵，听说他就是费玉清的化身，哇，模特儿的身材，哇，姣好的脸蛋，所以呢，今天我们也请到他来到我们现场，而且他带来了歌曲。非常的好听哈，所以呢，这位老师大家对他也非常的熟悉，也好久不见他了。郭崇义老师要为大家带来了歌曲《一星击武力》，掌声鼓励，欢迎。谢谢，大家下午好。带来这首《一星击武力》，一起唱吧。因为你变成上光迄粒星，我的心因为你才有温暖的冬天。你的情为着我，甘愿吃苦不受甜。你一生我一生，回头看过去都是这呢水。你一张我一张特色的相片，有美丽的记忆，啥人甘心离开？一生只有你会当原谅我的脾气，
一生只有你会当体贴我的伤悲。为什么当甲你无喘气？一句我爱你，才甘愿讲出嘴。为什么要当予我的命换你？地甲天长我生气。这首《一生只有你》福建歌是非常一个优美的，故事也非常动人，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首歌。一起来唱吧。我的泪因为你变成上光一粒星，我的心因为你才有温暖的冬天。你的情为着我，甘愿吃苦受甜。你一生我一生，回头看过去，路是这呢水。你一张我一张特色的相片，有美丽的记忆，谁人甘心离开？一生只有你会当原谅我的脾气，一生只有你会当体贴我的伤悲。为什么当甲你无喘气？一句我爱你，才甘愿讲出嘴。为什么要当予我的命换你？地甲天长我生气。一生只有你会当原谅我的脾气，一生只有你会当体贴我的伤悲。为什么当甲你无喘气？一句我爱你，才甘愿讲出嘴。为什么要当予我的命换你？地甲天长我生气。谢谢，都没有听到你们唱了。欢迎老师，太投入了吧！掌声鼓励。谢。为什么你的歌他们跟你一起唱，我的歌他不跟我们一起唱？哦，因为我的歌他们跟我一起唱的原因是我唱的没有你好，所以呢，他们跟我一起唱就不会发现到我唱的没那么好。是这样吗？对，那他们没有跟你唱的原因是因为你唱的很好，他们要静静的、认真的听您唱歌，你说对不对？有影无啦，哇，谢谢。新加坡比赛棒跑吧，如果是短跑。老师来中间请，老师来。哦，来新加大家跟大家问好一下。各位大家下午好。我很久就没有出来露面唱歌了。其实平时都是在家里自己唱自己听而已。现在有这个机会，建斌大哥叫我邀请我来跟大家会面，我说非常好啊，这个机会跟大家下午唱歌娱乐也非常好，所以就来到这里希望大家能够就是很开心的度过这个下午。对，虽然建斌大哥邀请你来，你看，但是他邀请你来，他不在，所以他不敢站在你旁边呢，因为你比太严导了。不要啦。说脸蛋有脸蛋，说身高有身高。你看，我也不敢站得太近。是，哇，这个主持人真的是名嘴哦。没有，讲什么都好听的，没有拿人唱得好，讲得好，什么都好。星期一到星期五早上6点到10点，93好 FM， 哇，好有意思。哇，
哇，老师人真好嘞，是的就顺便让我又切入一下，置入一下了哈。是，我经常都听你的电台的节真目的。对的，啊，谢谢。听多久了？听好一阵子了。真的哦，有没有3个月？多个3个月了啦。哇，谢谢老师哎，感谢就向感谢。你学习嘛。没，不要这样说，你们我要跟你们学习啦哈哪里。好，哪里那当然呢，我们知道我们的郭崇义老师哈，他今年可以讲几岁吗？可以了。方便透露吗？方便了。方便今年过了6头了。哦，过了6头，真假？当然啦，我看到你这么我比赛的时候是1985年嘛。哇，1985年呢。现在已经过了40个年头了，差不多是这样子了。哇，你不是5岁就比赛吗？1985年你5岁而已。40个年头没事啦，各位。对，那因为在那个豆哥经历之后呢，就一战成名了哈。然后之后呢，就签约当我们的职业的歌手，对不对？签了5年的合是约。但是在1991年哈，根据这个路透社的报道哈，对，你在1991年就突然间就转行了。转行，因为这个电视台已经是改变他们的方向了。是。所以我们做歌唱艺人也需要另外的找出路。哦，对，就斜杠一下人生哦。对了。所以就去买卖汽车。买卖汽车，一做就做了这么多年了。哦，但是根据路透社又有报道。哦，有啊，这个路透社太厉害。这个你的那个买卖汽车当中，听说有一则新闻轰动了全新加坡啊。是吗？听讲你卖车卖开去用偷提车呀？哦，这是什么代志？破门来偷东西的那个。哦，为什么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哦，那个是一个就是一个小偷，可能是懵懵懂懂了。懵懵懂懂。不懂怎么。懵懵懂懂还会去偷东西哦？对呀，可能是厉害。可能是有吃了一些药粉还是什么的。哦。所以他就找到我那间公司啊，可能比较容易进入，因为在角落嘛。哦，该不会也是解锁进去的呀？不是，他敲了整个这个玻璃门就进来了，拿了锁匙就开了车就走了。直接开了车就走？对。为什么他有锁匙？锁匙我们都放在这个车行里面的。哦，都放车啊，这样子大家知道了哦，都放在车行里面哦。给爆料了哟。现在不这么做了。哦，现在没有放车行了。现在不这么做。哦，现在都用指纹的啦，指纹的。哦，是。小插曲。哦，是。那当然了，回顾这个2024年了，老师有什么这个感恩的故事可以跟大家谈一下？感恩的故事。今年，比如说有一些人你特别想要感谢他的，或者是你特别感恩他的。或者是对父母、对家人、对好朋友，或者是你的学生。其实我都身边都有几个好朋友，都一直在就是互相的就给我鼓励啦。在生意不好的时候、低落的时候，也给我很大的支持。这些好朋友都是非常难得的啦，非常重要的。有好几个啦，其实都是我们所以说出外要靠朋友嘛。对。所以这些好朋友，我就是要感谢他们，就是一路给我的很大的支持鼓励。是。那我们即将要迎接我们2025年的到来，老师有什么大的计划吗？开更大的车行？没有，因为现在的车的生意非常难做。哦，真的哦。因为现在是面临一个车行的大海啸。哦。要是你们在买车，现在要考虑买车，要就是注意一下。哦，跟我们分享一下，给你。对。因为现在这个车价忽然不是说忽然间涨得很厉害，就是在这几年呢涨得非常的高。啊是。但是它高的太过离谱了。啊。就是。新车也这么高，旧车是比以往的价格还要更高，所以已经成为是一个泡沫了。所以这个泡沫现在已经被摧毁了。所以现在这个价格要开始下滑了。哦，所以明年就可以买车了。可能在明年就是多1-2个月，可能因为这个过渡时期可能是2-3个月。一平稳了，你就可以买了。所以现场没有人想要买车的，还是想要卖车的？要买车。还有没有问题要发问的？有没有？没有问题要发问？没有问题哦，有问题可以发问的哦。今天专家在现场。车行我熟啊，歌唱的东西我不是很熟了，现在。娱乐的东西我都不熟了，是吧？所以你今天就是来真的上台来跟大家见好朋友这样。见好朋友，对啊。好，太好了，所以也期许我们2025年老师更加的茁壮，然后更加的身体健康，然后呢也是
事事顺利，步步高升啊！谢谢你，谢谢你，谢谢老师。好，接下来老师为我们带来什么好听的歌曲送给大家？我要你忘了我。哦，哎，不是我真心话，不是我真心话，就是一首歌。前面3个字我还吓到了，我要你，后面是忘了我。但是我跟你讲，你应该要跟观众讲，我要你记得我。哎，对了，好不好我心里是这样想的，但但是我唱是唱出来一定会记得你的，好不好？再次掌声鼓励鼓励，欢迎，谢谢。你不要怨我，不要恨我，也不要问我为什么，无奈何，无奈何，我要你忘了我，你不要怨我，不要恨我，也不要问我为什么，无奈何，无奈何，我要你忘了我。千恩万爱从此变了错，千丝万想，我俩很是多，寂寞空虚，叫我对谁说你不能再爱我。你不要怨我，不要恨我，也不要问我为什么，无奈何，无奈何，我要你忘了我。千恩万爱从此变了错，千丝万想，我俩很是多，寂寞空虚，叫我对谁说你不能再爱我。你不要怨我，不要恨我，也不要问我为什么，无奈何，无奈何，我要你忘了我。谢谢谢谢，希望你还记得我了，不要忘了我了，谢谢谢谢。喂，Happy Happy， Hello my friend， apa kabar? Hi my neighbor， my name Letitia。December now， 12月了，哎，你们的 neighbor 你们没有去 holiday 呀？
哦，你们的 holiday 就是大巴啦，行来行去啦哈，这东部去到西部，西部去到南部，又到北部哦。Hello, today Leticia very happy. You see the house? Yeah, 没搬人啊 ，because of my boss 老 hero and the 小 hero， 他们两个父子呢，一对父子呢，印度的 go holiday， 他们去巴黎嘞。Leticia 呢 very happy, very羡慕 ，actually 啊，我跟你们讲，我的老 hero 啊，其实很赡养 Leticia。他讲啊，既然他跟小 hero 去 holiday， 那 Leticia 也应该回去kampung see my family。其实哦，所以他呢有买这个 etiquette 给 Leticia， 所以刚才 Leticia 去 shopping 买很多东西要 bring back home to 我的 family。啊，他讲的他买飞机票，叫我balik kampung。哎，但是balik kampung 几天而已啦呀，买了飞机票几天而已。等下他们 holiday 回来，我也是回来 happy， 我很开心要回去kampung，因为呢很期待。Party 的时间 ，Leticia can go party dancing until the morning 3点钟，在家里我的老家，我可以睡觉，睡到的那个太阳晒到屁股，Leticia才起床。一想到哦，我就非常的 happy， 非常的 excited， 非常的兴奋。但是不知道老 hero 小 hero 在 Paris。巴黎玩的开心吗？现在巴黎是几点哈？应该是晚上8点多了哈。那其实呢，Leticia呢也要准备一下了哈，等下要去 airport 了咯。是哦，要这样了咯。哎呀，要回家了，很开心。哎呦 ，Hello，Hello，Who call？Hello，喂，听得到吗？呀，听得到。你喂，你是谁？忘记我了？我忘记你，你都没有讲你是哪个，圆的、扁的、方的，我怎么知道你是谁？我都不懂你是谁。你仔细听我的声音，没有什么印象嘞，认不出来嘞。哎呀，你不要跟我嘎叫啦，Leticia没有时间啊，跟你玩游戏啦，不知道啦，猜来猜去啦，我不要跟你讲了，我要挂电话了啦。哎，我很失望嘞。你看，我用不同的电话号码打给你，你就不记得我了。我那么赡养你有什么用呢？赡养我？难道你是老 hero？老 hero 啊，对，我是老 hero。哇！哎，对，虽然这个号码很陌生，但是你的声音是老 hero 嘞。你不是在 Paris 吗，老 hero？ 有没有 romantic？ 好玩吗？Hello？ 哎，我在巴黎啊，被打抢，我的护照和现金都没有了。你可不可以看在我那么赡养你的份上，转一点钱给我啊？什么？老 hero 好让怕去啊！你没有事吧？怎么办？你给人家打抢，你又需要钱。那你儿子嘞，小 hero 嘞，他 OK 吗？小 hero， 哎，我本来不想用这种方式跟你说的。小 hero 被车撞到，进了医院，正在抢救中。我很担心，现在身上又没钱。OMG， 小 hero， 我家弄丢啊！那你没有钱怎么办？医院现在要我付钱，不然不能动手术。我只能靠你了。那个老 hero， 你等一下，我有另外一个 incoming call 哈。呀，这个 incoming call 是小 hero 嘞。我看我等一下，我们等一下联络。小 hero 打给我，他应该没事了呀。不要挂啊！等一下啦。
Hello， Hello，哎，小 hero 吗哦，是啊，拉迪赛，哎你好吗？ ？Sir，what happened to you？You 好车弄掉啊？车弄掉，头先的老 hero 嘞，他又 call 我的 Letitia 嘞，他说你们现在在 Paris 哦，那好车弄掉嘞，呸来，呸呸呸呸！你还在 ICU 嘞，要空卡口了嘞，你还可以讲话嘞。呸呸呸呸呸！我什么时候给我车弄掉？拉迪赛，你不要乱讲啦！可是刚刚真的是老 hero 打电话来的，而且他很着急嘞。老 hero， 哎呦，拉迪赛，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在做梦是不是？哎呀，你在讲什么巴黎？那什么被车撞到？那什么急救？哎呦，我和老 hero 没有在巴黎，我在巴厘岛。哎呀，我打给你是要，我打给你哦，你没有接，我是要通知你说哦，你的飞机延误了1个小时，所以呢，你1个小时后再出门。哦，现在 no go airport，可是我很 lost 嘞。现在你没有去巴黎，你是在巴黎哪里？我在巴厘岛。哎，巴厘岛是印度尼西亚卢比亚嘞，一个是法国，一个是印度尼西亚，一个巴黎，一个巴厘岛，差很远呢。哦，那奇怪，那刚刚是谁打电话给我？他的声音一模一样，他就是老 hero 啊。老 hero 打给你，啊哈，老 hero 在我旁边啊，你给先做老 hero 去。不是老 hero 在我旁边。哪里可能？哎呀，对呀，哎呀，老 hero，那老 hero。刚才他讲他给人家打抢，伊讲伊互人拍手 ，passport 啊无去，现金嘛无去，叫我那的学要快点转钱给他，然后讲你的叮咚隆咚锵咚锵锵锵锵，抢你个头啦！抢你个头，紧咚锵，紧咚锵嘞！我打很紧张地都嘞，嘞紧咚锵。奇怪，你又听起来又好好的嘞，所以是发生什么事情？老第三，我跟你讲，你不用紧张啊，老 hero 跟我都 OK， 没有事情，我们在巴厘岛，no problem， 没有被撞到，没有被打抢，所以哦，我跟你讲，你那个应该是哦用声音哦的 AI 诈骗呐，老第三，你不要被骗啊！哈，模仿到这么像啊 ！AI 诈骗。掌声鼓励鼓励！哎呦，真惊人嘞！老第三，我等来了。哦，你等来了。有劲不？啊，所以刚刚呢，我们这个诈骗的这个短剧哈，就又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啦。是的，你们有没有真的接过这种电话，还是听说过亲朋好友有接过这种电话？哇，伊的音吼是上噶，敢若是吼，有影是你的出来朋友较好你的嘞。是。其实吼，拢总有可能是电脑做的。你看伊的人就好好啊，无会熄灯啊，佫会跳会走啊，下是一直到，所以不要轻易的相信。是。对对对，我们时常有在报纸上或者电视上看到类似这样的新闻，就是诈骗分子假冒充我们的家人或者朋友，最终呢就是哎呀烂你累啊，要跟我们要钱呢。对，而且呢，他们的手段非常的高明啊，声音还有所发生的事情吼，都是嘟嘟吼，哇，刚刚好啊那哦，所以呢，是你的亲朋好友正在进行的事情。奇怪哦，那出国的人哦，一般怎样咱出国嘞？对啊，所以很厉害哦。哦，对啊，不在新加坡也在嘞。是，所以大家真的要小心。所以现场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不要说，哎呀，我有经验啦，confirm 会知影，按怎听像是真的，像是假的，放心啦。我们有时候会掉以轻心。对，有时候聪明反被聪明误了。对呀。啊，防不胜防，有时候我们要真的要多加的小心。那遇到这类的事情呢，一定要提高警觉啊，甚至呢，立刻打电话给你的这个家人啊，或者是呢冒充的那一位朋友，查看看呢他们是不是真的有事情。那我这里面呢有一条防诈骗的热线，大家可以拨打，就是1799，可以咨询啊自己呢是否已经被骗。然后呢，这条热线是24小时没有休息的啊，所以呢大家呢如果遇到可疑的情况或者呢不确定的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拨打这个电话来查询一下，然后解除你的疑惑。对，我还知道呢，这条热线还可以呢将电话转接至新加坡的7大银行，方便呢用户直接冻结银行账户。
是的，所以呢，你们不要啊，但是哦，不要随随便便就想要打这个电话去跟人家聊天呢。啊，我跟你讲哦，1799，你唔好去买100大100岁呢。不是买票别使哦，乱来啊！这会使开哦。啊，防诈骗的时候， 1799，对，如果你会有使下起来。对，如果你有怀疑的时候，你就可以打这一支电话，然后去询问。啊，很多人第一次知道这个电话哦，收起来，lock 起来哦，对你只有好处没有坏处。1799，所以我们一起努力对抗这些呢不法分子，保护家人，保护自己，一起报1799。好，还记得这个电话号码吗？记得哦。也要麻烦大家今天呢，知道我们这个讯息之后呢，回去跟我们的朋友、家人一起来分享，好不好？啊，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轻松的短剧过后，马上呢，我们一起来欣赏一首广东歌啊，朋友。哇，好朋友啊，今天有没有朋友中意听广东歌？中意听广东歌呢，拍手拍手。哇，你这个是什么话哈？啊，拍广手啊！东话，本来 TVB 要找你去当男主角的，哦真的吗听你这样讲不可以了，你可以 TB 而已，没有 TVB。哎呦，哎，我本来还要当那个人家那个什么 PBM 有没有什么 PPM？ ？BBM 我本来还要去当 BBM 无变，但是我不要讲，我就跟他做 BBS 啊，你 BPS 什么？默收啊。啊，人把板修了。但是这位艺人哦，他唱的这个《满水千山》哦，是呢不同啊，有2个不同的语言哦，很 special 的哦。等下你们可以呢注意听、留意听。那他呢目前呢也是呢我们的 Master 级的人物。是的，那么来听这首歌曲《万水千山总是情》，欢迎叶正文。好久不见，谢谢老魏，耶！非常优秀的主持人浩浩还有佩芬。哇，大家好，下午好，好不好？来，我们拍拍手吧。莫说青山多障碍，风也急，风也急，白云过山峰也铿传奇。莫说水中多变幻，水也清，水也静，柔情似水，爱共有。唯怕赶风吹散了日爱万水千山总是情，聚散也有天注定，不怨天不怨命，但求有山水共作者。好不好听啊？来，我们拍拍掌好不好？把这些欢喜、欢乐送给你的身旁的朋友，希望你们度过一个愉快的下午。莫說青山多障礙，風也急，風也勁，白雲過山峰也可傳情。莫說水總多變幻，水也清，水也靜，友情似水，愛共永。未怕江風吹散了熱愛萬水，千山總是情。聚散也有天注定，不怨天不怨命，但求有山水共作情。一齊啊！但求有山水共作證。多謝，萬水千山總是情，掌聲送俾你大家，祝你哋大家身壯力健，身體健康啊！想嗰樣得嗰樣。叶大哥好，哎，好好你好，欢迎你来到我们欢喜来唱歌。是很开心很开心。相信我们现场的朋友，还有我们线上的朋友哈，对你都非常的熟悉，好久真的不见了哈。真的很多年没有见。来，你跟大家问候一下，跟大家打打招呼。好吧，正式和大家问一个好啊，希望大家能够
龙体安康那么心想事成。龙体耶，龙体哦。对呀，现在哇塞健康很重要啊。哇塞，你真的哇很厉害了，很有墨水哦，龙体哦。没有办法，职业病嘛，干这行干得太久了。啊，龙体是男的啦，啊，女的怎么办？凤体呀。啊，凤体呀，啊，凤体。OK。主要是身体就是了哈。是，你看我又跟前辈学到了哈，龙体跟凤体哈。真的是，因为我只会讲身体而已啊。哇，这也行啊，对吧？是，我们叫做比较深入民心一点。是，我知道老师哈，我们叶大哥他是在我们的这个电视台当中哦，第一批电视台唯一签约的歌手哦。是吗？我也不晓得哎。是不是？路透社的报道。哇，真的。哪来一个路透社？路透社。我头一回听到，刚才你跟崇仪讲话的时候，路透社。对，哇，我们今天对资深艺人全部通通是路透社的消息。对。不是身上透明就好了。那当初我们的叶大哥哈是怎么样的机缘巧合，然后进入唱歌的这个其实我从小大概是2、3岁就很喜欢唱歌，是。那么有一个梦想就是想当歌手也好，当歌星也好，就是有一天呢，就把这个行业呢占为我自己本身我的兴趣了，就把它当成行业这样子。是。那是几岁的时候开始真正进入演艺圈的？应该是斗歌竞艺的时候。斗歌竞艺。1985年吧。1985年呐。对。哇塞，刚刚是1981，这边还有1985嘞。那个时候我都还没有出生呢。哇，你好年轻啊，好羡慕。那我今年刚满18。那我25好了。那就刚岁些啊，你大我5岁不是吗？没有，不是。好，所以呢，进入了我们这个歌唱的事业之后呢，是的，它带来给你有多少的比如说你更开心的事情？唱歌原本就是我从小到现在最大的一个爱好。是。其实没有什么爱好，就是喜欢唱歌。是。即使我换了这个行业，现在很多行业，但是还是很喜欢唱歌。所以建斌大哥。应该是头一次邀请我上节目啊，头一次哈，我觉得好像太阳从西边出来了。不这么说，因为我们的节目很多，所以呢，真的是可以请到你们，我们真的很荣幸又很开心。所以他一打来哈，我没有二话就马上来了，真的，这难得。然后他又前辈嘛，难得上他的节目，哇，很珍惜。是根据路透社的报道，又是路透社，路透社又给我们一张非常难得经典的照片，来，请看。什么照片？Oh my God！ 1984斗歌竞艺新秀组，好帅哦！哇，这些照片好像是过时了啦。你这个是拿张国荣的照片来放的，是不是？这个有点像的，很多人。哇，很帅嘞！好像你们记得他，不记得我了哈。哇塞，你还记得这个是什么时候？刚刚那1984这张应该85年吧？85、86这样子。哦，唱片公司新力声唱片公司。新力声唱片公司，那记得那时候差不多录了几张唱片？我本身录大概有6张专辑。6张专辑，哇！来看一下专辑。啊，你看崇仪。哦，电视广播。宝玲。OK， 这位是孙宝玲姐姐。是的。是不是哈？然后叶哥就是这样，在这边这一位对不对？是。哎呦，你有点这样样结果，看他刘文正的呢。是吗？哦，真的。那中间这一位是？幸好你没说化成灰都认得你。没有，中间刚刚那位是崇仪，对，刚刚是崇仪大哥耶。是。哇，所以你们就从那个时候就一起并肩作战哦。是，哇，你们有做功课哎，我还不晓得嘞。哦，我们功课可多了，我跟你讲。可能以后，可能昨天才接到张雄兄台的。因为你们四位天王就是在我们常设展的哈，搞不好哦。好，那当然就看到这些照片，我们大家也真的非常的回味哈。是的。然后非常的敬佩你们，真的非常感谢你们这个所有的资深的前辈，然后让我们所有的后辈哈都可以继续呢来传承这个歌唱的事业。哇，真难得听你这番话的话，很真难得听。真的吗？好像你很年轻，很羡慕。我很羡慕。是，没有你也年轻过啊，对不对？这年轻过，都说年轻过。但是我感觉岁月没有在你的这个身上啊，或者在你的脸蛋留下很多痕迹啊。刚刚那个都差不多吗？对不对？6张没得找了。是，所以从以前年轻的时候就是这样的造型打扮吗？戴帽子。没有，换了很多造型。哦，真换了很多造型哈。好，下次有机会的话，可以给我们又更不一样的造型吗？你也很多造型啊。
我觉得哈，对不对？他很多造型哈，我还好啦，对啊，就是对，我就是想说传承你啊，我好像千变偶像这样，没有到千变，同意吗？谢谢谢谢谢谢，有空来上一下，星期一到星期五早上6点到10点，963好 FM。听说你在当这个，等一下我被处长骂，我现在当 DJ 啦，当 DJ 啊，对，有空的话我刚才听崇仪讲说，对，有空我可以请你们4大天王来上一下我的节目，好啊，因为处长已经来上过我们的节目了哈，是啊，对，接下来就期待你们，欢迎你们来，我的荣幸，你们都已经来到我们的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最高的殿堂了哦，是，好，那希望有机会也是可以，搞不好可以来，处长可能搞不好来给开这个4大天王的演唱会也是不错的嘛哦。哇，这么支持，大家可以考虑看看哈。如果4大天王开演唱会，你们会不会来支持？耶，感恩，太好了。对，好，那在2024年即将的这个欢送了我们2024年，2025年呢，叶大哥有没有什么这个计划？因为我目前呢，我的行业已经改了，因为不是以唱歌为主，所以以慈善为主了。哦，慈善。有慈善的我都会去唱，因为是爱好嘛。哦，是。那么除此之外，很多我的粉丝都知道我已经转了行业当了这风水。风水啦，灵性大师啦。看风水，看这，哇，这风水真好诶，都是爱改不？已经成为我的兴趣。哦，以前是工作了，现在把它当兴趣了。哦，年纪大了，就有的就帮吧。那叶哥，你会跟我们分享一个最简单的风水，比如在家里面啊，什么要什么哪里放什么财位啦，放什么东西会招财啊？我看是健康吧，因为身体健康的。我们就是我本身哈，我本身呢，如果你不嫌弃，就跟你分享一下未来的5个行业比较赚钱。5个行业？对，哪5个行业？第一个行业，想知道吗？当然要知道。如果没有这5个行业，也不用担心所谓的行出状元嘛。是，只是这5个会比较容易赚钱。嘿，哪5个？第一个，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是为了健康。到底要讲吗？哪5个啊？但你讲一定唔讲啊呢？好了，好，就第一个行业，就长话简说了。第一个行业就是灵性学。哦，灵性学，就是我们做这个行业里面。OK， 第二个行业。第2个行业就是 AI。哦，刚刚陈建斌大哥骗人的那个。对 AI。对，如果你会这个就很好。但是不可以像他这样骗人哦，哈，是正轨的 AI 的行业哈。OK，第3个。第3个就是健康。健康。对，健康是。凡是有健康的东西的话，都很有，就是所有的人都很有兴趣。哦，是。那第4个呢？第4个是孩子的教育。哦，教育啊，因为现在生儿育女比较少。是，教育非常非常的重要。是很贵，很贵，教育里面很贵。对，那第5呢？第5就是 social media，就是媒体。哦，社交媒体。社交媒体。对。所以很重要。哇，5个行业里面，我有在第5个行业里面耶。OK 哈，其实有啦，每个人都有。但在第3个行业里面呢，大家都可以做，对不对？健康。但是从我们自己本身的身上先学起，就是如果你一天到晚去 judge 一个 person， 评估一个人，你将会没有机会去爱他。哦。So if you judge a person, you have no time to love him。是。所以第2个就是if you love someone, you will see the face of God。就是如果你爱一个人，你将会看到神明的脸孔。哇。So when hearts listen, angels sing。是。所以如果彼此的心灵都相通或者聆听的话，那天使一定高歌。哇，掌声鼓励鼓励，金言金语哦，真的，大家听到这番话了，真的非常非常的可以收到很多的知识哈。温馨年啊，对，2025年因为很多灾难啊，好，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没关系，所以这个行业就是要鼓励大家相亲相爱了。我们送走了2024年，即将迎来了2025年，而且我们2025年新的展望、新的开始，而且又是我们建国60年，对不对？是啊，所以我们就好好的来迎接，好好的来庆祝啊。是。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再次请我们叶大哥要为大家带来你的第2首歌曲。第2首歌曲的话，这首歌很久没有唱，就是我一个偶像的歌，就是邓丽君的歌，是，所以很喜欢这首歌，希望你会喜欢这首我准备要进军好莱坞先唱的一首歌曲。你要进去好莱坞？对，真的好莱坞吗？因为我目前是
蛮好多部这些好莱坞跟国际的电影你。确定？是的，真的因为我筹备大概有6年。哎呦，差不多了吧我可能只能进去好莱坞的夜总会而已呢。哇进军好莱坞的国家。这会收集在电影里面。是好，我们拭目以待，然后好的到时候要给你很多的 support，很多的支持。感恩好，带希望这首歌你会喜欢曲，曲名叫做《夜来香掌声谢谢欢迎欢迎。掌声鼓励一下我们的灯光音响师傅，还有张雄，谢谢你。冷风吹来清凉，那夜莺啼声轻唱，月下的花儿都如梦，只有那夜来香吐露着芬芳。我爱这夜色茫茫，也爱这夜莺花香，更爱那花一般的梦，拥抱着夜来香，闻着夜来香。夜来香，我为你歌唱。夜来香，我为你思量。我为你歌唱，我为你思量。May I take this golden opportunity to wish each and every one of you here a happy afternoon and all the best of luck to you. And hope you like this song, 夜来香。掌声鼓励下来，还艾文老师。那南风吹来清凉，那夜莺啼声轻唱，月下的花儿都如梦，只有那夜来香吐露着芬芳。我爱这夜色茫茫，也爱那夜莺歌唱，更爱那花一般的梦，拥抱着夜来香，闻着夜来香。夜来香，我为你歌唱。夜来香，我为你思量。我为你歌唱，我为你思量。夜来香，夜来香，夜来香。夜来香送给你，希望你们喜欢，谢谢。再次掌声，谢谢叶正文大哥精彩的演唱。哇，我们在旁边很认真在看这些前辈的举手投足哦。然后呢，他们真的4个字送给这几位：宝刀未老。有没有感觉到？如果有的话，请用掌声表示。谢谢你们的掌声，谢谢大家的鼓励。好的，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就要邀请到这一位，也是在我们欢喜来歌唱我们的主持人之一，这位小姐，这位可爱的小妹妹，叫小姐跟她怪怪哦，叫小妹妹应该差不多啦，因为她是永远这样子啊，娇小玲珑，伶牙俐齿啊，所以呢，在这个礼拜跟下个礼拜哦，都在跟浩浩在963好 FM 来当我们的代班主持哦，大家也可以多多的支持。今天她要为大家带来的感恩的歌曲，相信呢，我们很多的朋友如果听到这一首歌，哇，都会回味无穷的一首歌曲，曲名叫做《凭据》。让我们欢迎双语天后李佩芬。谢谢啦。OK， 这首歌要大家一起唱，那个感觉才会很好哦。前面我先在这里唱，待会儿我去找你们唱，可以吗？一起来，很简单的一首歌，来看着歌词儿，听到好。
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至少我们曾经相聚过。你们更不需要言语的承诺，一起吧！只要我们曾经拥有过，对你我来讲已经足够。人的一生有许多回忆，只愿你的追忆有个我。来，跟我一起哦！来，让我看一下现场谁最会唱。哎，我的膝盖不好，我就在前面几排就好了。他膝盖不好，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到你，至少我们曾经相聚过，不必费心地彼此约。到你，更不需要言语的承诺。哎，往上走，只要我们怎么样？曾经拥有大声点！对我来讲已经足够，一生有许多回忆，跟着你的追忆有个我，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至少我们曾经相聚过。刘文正来唱。彼此耶稣，更不需要一笔承诺。只要我们曾经拥有过，对你我来讲已经足够。人的一生有许多回忆，只愿你的追忆有个我。谢谢你们，有缘千里来相会。谢谢，希望呢，把今天的满满的感动呢，都收进我们的记忆盒里头，都收进我们的记忆里头。真的很开心，能够在几个小时的欢乐时光，看到你，看到我，哈，咱爱哈点秀，这个非常重要的时刻，真欢喜。哎呦，一路来安尼，侪人甲我翕相呢。哎呦，我感觉我家己是老布布咧。哎呦，感谢哦，谢谢。会歹势吼，我伫台骹看是真矮啊尔，啊伫台顶看会较落。啊，所以来吼，其实呢，咱这个节目呢是希望吼，唱淡薄仔这个方言的歌哦，有福建歌，有广东歌，有潮州歌，真正无唱到潮州歌啊，下个月啦，下个月才来。那我唱几句福建歌也是呢，充满着呢非常励志的歌曲。好，希望呢我们呢在人生当中一定要有坚持，坚持呢就会有很好的这个开花跟结果。OK， 送给你这首歌曲《坚持》，谢谢，坚持不懈，祝福你们最后一排的朋友，谢谢你们。当然，全部的朋友我们都谢谢哈 ，Hello， 好，在拍你们呢，你们笑笑。Yeah，check it out。我们线上的朋友，坚持，坚持看我们的直播，坚持喜欢我们的节目，坚持做运动，坚持保持愉快的心情。借我你们的手，头前的路，不知我等我呢苦，看袂着。行着一步算一步，雨水若落，已经压淡阮衫裤一阵风。只是予阮的心更加坚强，成功的背后，不知有偌多苦楚，阮选择的路，一定坚持到成功。坚定的心伴阮向前行，请你会得到阮的名，有人出世着
慢向前行，有念不是天注定，只要用心来打拼，一定唱出阮的名。嘿，拍嘞拍嘞！这里，爷爷奶奶、大哥大姐，看到你们，我们真的是满满的欢喜哦。嘿，头前的路，不知我等我呢苦，看袂着，行着一步算一步。雨水若落，已经压淡阮衫裤，一寸雨。只是风的心更加坚强，成功的背后，不知有偌多苦楚。阮选择的路，已经坚持到成功，坚定的心伴阮向前行。请你会记着阮的名，有人出世着好命，阮是用命在打拼，不惊失败，慢慢向前行。有念不是天注定，只要用心来打拼，一定唱出阮的名。听一下你们的声音。坚定的心，听一下你们的声音哦，会晓唱无？袂晓唱的拍手啊，拍手，拍手啊！老师，坚定的心伴阮向前行，请你会记着阮的名，有人出世着好命，阮是用命在打拼，嘿，不惊失败，慢慢向前行。只要用心来打拼，一定唱出阮的名。唱出阮的名，互你赚着好名声。我今天好像在做倒数节目，好像明天就过年了。谢谢大家的热情四射，我们都感受到了。接着下来欢迎到的这一位更加的不得了了，只要有他在的地方呢，哇，大家呢都充满着欢笑声呀。曾经啊，还有媒体呀，哇，或者是主持人啊，说他是毒舌评判。哎呀，但是如果没有他的这个画龙点睛的话，这个节目可能我们呢都没有追下去了。就是他曾经评判的一个歌唱比赛的节目。其实他比赛的这个节目呢是一个 Superstar 的节目，然后之后呢，因为他的本事哈，他的好口才，就好多人相约各大小小的节目，特别是评判这一个任务呢，哦，拢夹予伊呢，歹人拢夹予伊去做的那款。啊，今仔日哦，真正特别哦，伊要甲咱唱一首福建歌哦，真正有这个机会听到伊唱福建歌，所以呢，马上呢就来欢迎我们这一位呢，永远都是这么的可爱哈，这么人见人爱，车见车载。那来欢迎给我们的方中华，谢谢哇，车见车载，车爆胎。老实找，福建歌，福建歌，好，福建歌啊，对对对。好，我们听，我们听，我们听。来，他很容易唱。来，再来一个热烈的掌声，欢迎一下。谢谢佩芬。风也真秀气，雨也真秀气，气我哪会无志气？爱也消失去，以前搁来斗阵，想想你会知有
啥意义？世界的探听，都有你的消息。我的感情予你绑，甲死去死。我问天，我问天，敢会当莫创意？搁再爱你，这我是我家己。我问天，我问天，敢会当莫创意？想要放袂去，我不得不敢追十年。窗外的雨，敢讲是男人的泪，不敢面对现实梦中水十年。谢谢，现在唱的比翁立友还好，对不对？因为我是不倒翁的。风也真受气，伊雨也真受气，气我哪会无志气？爱也消失去，伊前搁来斗阵，想你想你不知有啥意义？世界的探听。都有你的消息，我的感情予你绑，甲死去死。我问天，我问天，敢会当莫创你？搁再爱你，这我是我家己。一起来，我问天，我问天，敢会当莫创你？想要放袂去，我不得不敢追十年。窗外的雨，敢讲是男人的泪，不敢面对现实梦中吹十年。我问天，我问天，敢会当莫创治？来一起。搁再爱你，这我是我家己。我问天，我问天，敢会当莫创治？想要放袂去，我不得不敢追十年。窗外的雨，敢讲是男人的泪，不敢面对现实梦中。水草鸣。谢谢。哇 ，very fashion， 走在时尚的前端。拜登多过北明灯。方老师好，再次掌声鼓励鼓励。谢谢。可能很多朋友都是第一次听你现场演唱。对呀。对对对哦，你看你来哦，陈建斌不敢来哎。就是咯，他说，哎，你来我不要来了，我带团去，我代替他的嘞。他偏偏选这集，你看，对不对？我们真的很难得，因为平常在我们的电视节目都看到我们的方中华大哥、方中华老师的这个评审，真的比较少听到你真的很认真唱歌嘞。对他们都说我不会唱嘞。哎呦，谁说不会唱的？有凌霄咯，跟那个翠霞，整天说我不会唱嘞。OK， 我们给大家做评判，你每次评人家吗？对对对，现在到我的邻居评你。麻烦拿一支麦克风给处长，请评审。怎么样？怎么样？啊，他会唱吗？会的，掌声。哎哇！平常都是讲人人生没有白活。现在要给大家评你这样唱歌，会不会紧张？不会啦，不会我百毒不侵，刀枪不入，水火不侵。人见人爱，车见车爱，车载。罐头看了都开盖。哎呀，对，车爆胎了，昨天车都爆胎。哇，不用紧啊，你身上就有轮胎啦，老师。对对对，其实我是有 six pack 的。我 six pack OK。因为人不可以太完美。是。太完美要给人家讲啊。对。
对，所以你这么会唱，这么有才华，你还长得这么帅，然后身材又这么好，哇哪塞！可以？不可以哎，我觉得今天下午只有我是这个最不要脸，还有比我更不要脸的嘞，老师这个不是，说自己帅嘞。老师不是不要脸，这个是 AI 啊。老师是人生的这个哲学，啊，不可以太完美。然后对我们3个臭皮匠，一个诸葛哪里有亮3个？我们3个，我们3个啦。这个三波的啦。这听说你跟处长也是好朋友，你们一起长大的，是不是？处长，我从小看处长长大的。你从小？不是，我听处长的音乐长大，我还比处长小一点。处长都是听你的歌长大的嘞。那现在他是高层，他以前在那边，我是灰尘呢。哇，他以前等，他是高层，你是什么？灰尘。我这个灰尘很难扫嘞。我跟你讲，扫了之后，我在那边的 MediaCorp 都不会红了，然后就变灰尘。后来给吸尘机吸进去，吸了进去之后，那吸到灰尘都死了，只剩下我。冷藏，然后就放出来就做导师。哇，这厉害，掌声鼓励哈！哎，你们不要看他这样嘻嘻哈哈的，以为他不欢不乐。其实我有跟他共处，我们有一起共事、共处。哎，我们有一起做几个小做什么？一个礼拜的节目。有，他人真的很幽默，而且他也看过人生百态，尝尽人生百态。不然咱也可以像你们这么厉害哈！我从小就4面楚歌8国联军了。8国联军哦！哇，还只会3阳开泰是哪8国啊？来8国。我看你无花果嘞，8国嘞，真的不容易的。像你们这么厉害、聪明伶俐哈，哇！跟你讲，其实历练是很多的。历练你呢？你也是很多跟你学习的啦，对不对？对，我们历经沧桑，所以我就是说刀枪不入，水火不侵。你讲我出金嘴讲，你哭你讲。对哦，就是惊人唔讲啊你啊，你讲我愈红。现在有人讲才是好嘞，坏事是好事嘞，是好事没有人要讲。对，但是每一次我们在节目上啊，或者是像今天现场我们看到的方中华大哥、方老师，他每一次都是。不管他的衣着也好，他的造型也好，都走在时代的尖端，是不是？每个人都这样讲哦。对，很前卫哈。对啊。这个昨天听到我唱王金莲花说，哇，方老师为什么带这样贵的链？我说 Hello handphone strike 啦 ，handphone strike。巴萨马拉维。他说这么闪，不要骗啊！我说真的有勾勾在这边。你不要讲，人家看不出来是挂电话。这个叫做这辈分就是聪明伶俐，一看哇，金丝也很风帅啊。对啊，所以那卖个人想讲是什么不杀你不啥我都跟你讲啊，这你要时尚，这你要高级的，你要这个叫做创意哈，创意啦，不然一对啊，你无分开。这个可以介绍啊，这个眼镜呢？这个眼镜也是抄的。Versace 去淘宝买，这个叫 Versace。是我这个小时候我有看过，这个都是人家烧焊哈，烧焊的要戴的那个眼镜，滋，要不然会喷到，有没有？你错的是 Ultraman 的眼镜 ，Ultraman，青三角的啦 ，Ultraman 啦，对了。烧焊有这样好的质地咩？但是你挂什么拢好看嘞？对啊，因为面大嘛。面大你挂。那会使借我一个无？但是有直播啦，买来就直接。会使无？我挂看卖吼，各位朋友。哇！你看，为什么你挂起来袂歹看？你挂敢那好神呢？所以爱看人，我的面安尼碎，伊的面是36寸电视机咧，我把你16寸尔，都会使比。radio 啦 radio 我 plasma。所以你看，什么物件真正挂在你的身躯，就是好看，就是时尚。我甲你讲，有伊出来的时阵，咱无出来做主持哈，你真好笑啊！当然无地，我就出来。哎，你福建的会晓讲？我出来可能毒死啊！你是放什么毒药啊？毒死！哎呦，两个节一长一盒。美女你会红哦，你毒蛇，美女你泥咧抓你。啊，你老了过来出来做咩？哎，我有卡称咩？
哇，你我们不是介绍你你是讲我是张学友啊？可是那别讲老袂使出来哦，建斌大哥已经有7张了哦，伊个真拼哦。我平时较多睡觉，哦伊虽然是无安尼四面楚歌八国联军，我细汉就四面楚歌八国联军。所以即摆你的人生的愿望吼，你有名，对，你空你5年来对，了，你有新厝，啊，有什么计划？够两只狗可能的，你只狗，搭尾啊讲的。我较两个就讲的啦，够生出来我都食袂了了，哎，真你贵两的。只拢是公的哦哦，我厝有一只母的咧。哦，敢嘛？来拍正，咱家来卖啊，退休啊，你真退休。后摆卖，你是就乖啊，唔是我卖狗的。转来，我是讲2005年，你有什么愿真望大？愿望，还是人生当中希望什么希望还要希望什么？做希望70大寿、80大寿？没有，我是做了了。 60大寿了。我觉得身体健康吧。安怎你做60大寿，无请阮两个去啊？哎呦，真贵啊！我讲建斌要不要请他们2个？说，哎呦，他们一出就是千声的嘞。啊，你是讲来红包包千声互你啊？无你，好啦，你瞧你吃多你要衡量千声啦。袂啦，我那白背呢你。讲，我们还在想说，你有请我们2个，我们可能一个人包一个8888。哎呦，以前我请你们是 first class， 我请 third class 的来哈，他就说。老师，你的红包才800，不够嘞。我说你要请佩芬跟浩浩。哎呦，你阿米的累红包咯，轻轻人去，拢动帮伊来辛苦了。我无管啊，明年你若是有哈，不得来打电话啦。我们期待你70岁请我们，好不好？哎呦，你看，假了70岁，我就收10年红包才请伊嘞。哇，真毒嘞！来，明年有什么真大的这个希望？希望来年健康啦，健康 number one。永远青春美丽，健康最重要了。好，然后青春美丽，肚子越来越小 ，six pack is coming out soon。哇！1、2、3，老师 C。哎，你们有希望，人家说有梦最美，对不对？昨天郑慧才介绍我去做那个肚子啊，不要叫我乱那么细。哇，阿姐嘞！啊，去做哪一间？会不会跟我同一间啊？他介绍的都是同一间哦。他就说C，在乌节路那间。不要整天随便叫人家吸啊，没有礼貌，你懂吗？我们肚子大，你从来没有肚子哦，你不知道肚子大很辛苦，不可以随便乱吸。OK。但是我觉得我们好吸。但是我觉得我刚刚在侧台看到你很安慰呢。为什么？一个比你大哈。对，很难得找到。但是我跟你讲，像他你看佩芬这样，你看我们这个肚子大了，他不知道我们肚子大的这个好处啊。有这个什么好处？哎，我们肚子大了，有时候如果这个戴个帽子呢，人家都会让位给我们坐的嘞。哎呀，想讲你查某大巴肚高高贵。我们想讲大巴肚，我是巴肚大啊。哎，年纪大要有一点肉啦，有一点骨骼大，但是瘦这样按跳鬼命啊，不可以的。但是我真的有想，伊骂我，你講咩？你個廣東話我唔識聽，你冇罵我啊！我同你講啊，我唔係講你係靚女啊，靚女係咩啊？嗰啲瘦到一隻竹竿嗰隻係按跳鬼命啊！哎，還有沒有罵我？講真的，要拿鞋扣他。你是 Angelina， 哎，你是方中華，我知道你嘞，你很紅。哎，你很漂亮啦，我本來敢罵你，等一下你不要給我紅包，因為我還沒有收到錢。建斌說你要跟他們講好話，因為從他們2個人身上扣那個紅包給我的。還有這樣的。來，帶你背腦力了，所以我們說只要看到方中華老師，你就會的天天都很快樂，然後呢，笑笑就沒煩惱了，對不對？對。你給我刮波老師。哦，我們就是說，哇，我以前小時候是提供嘅，然後我就後來就四面楚歌八國聯軍，我的生命就像上海灘這樣亂。哇，真的！上海灘，上海灘，上海灘，你就上海灘咯。像我2個真歹命，我徛咧彈，你看咧電視台攏坐咧彈，所以上海灘嘅。對，嘛是歹彈啊，時間真久咧，真長啊，就去演戲賣咧，講我賣60歲都夠小弟這樣有卡稱。來，羅瓜，你不要把後台聊天的事情台上講出來。再次歡迎方中華老師上海灘，掌聲！哎呀，冇得頂哦，福建歌又得啊，廣東歌又得啊，老師。別錄啦，知道啦。等一下一唱完，麥克風馬上把它關掉。
浪奔浪流，萬里滔滔江水永不休，淘盡了世間事，混作滔滔一片潮流，是喜是愁。浪裏分不清歡笑悲憂，成功失敗，浪裏看不出有沒有。愛你恨你，問君知否？似大波一發收。轉千萬，轉千他，亦未平復始終心鬥，又有喜又有愁，就算分不清歡笑悲憂，仍然分百千浪。在我心中起伏夠。掌聲再給他鼓勵一下。音樂老師，快一點了，拉很長沒有氣了。搖搖嘿，老魏，你需要氧氣嗎？氧氣。哇，很慢呢。老魏，你叫我原料啊，老魏。搖冇聲。難怪建斌大哥不敢來啊。你要快一點，比較容易唱。愛你恨你，愛你恨你，問君知否？問君知否？似大江一發發收，轉千話，轉千他，亦未平復始終爭鬥，又有喜又有愁，就算分不清歡笑悲憂，仍然分百千浪，在我心中起伏夠。最後啦，仍然分百千浪，在我心中起伏夠。謝謝啊，我進去了。等一下，啊，等一下，你這個你要不要跟我們一起？等一下再來唱一下大合唱的歌啊！可以。你難得哎，平常在電視上你這兩首歌都很少聽到，完全不能聽到啊！對，對不對？所以再次給老師掌聲鼓勵。謝謝。想問大家今天開心嗎？有沒有喜歡今天的節目？有開心就好，最重要是你們開心。那我們接下來要呼籲大家幫我們做一個簡單的反饋哦。反饋很容易，依然有 ice cream stick。那等一下你們就投進呢屬於的這個箱子就可以了。我們會問大家幾個簡單的問題。首先，請問是不是你第一次到訪我們新加坡華族文化中心？是請投是，不是投不是。那第二個問題會問你們的年紀是65歲以上還是64歲以下？那第三個問題，對我們的節目，請問滿意嗎？拜託抖龍不放我們滿意 ，OK？非常滿意。這邊 please，不好意思，如果投這邊的話會中頭獎，如果投這邊的話會跳梨哦。謝謝大家，日行一善，拜託哈，謝謝。那你認為今天當中所呈現的防詐騙訊息對你來說有用嗎？拜託抖龍哈，放有用 ，very 有用哈 ，OK？ 那您會跟友人分享學到的詐騙訊息嗎？會請放會啊，會在那邊啊，不要放錯啊，他換那個 position 了。好，那跟大家呼籲一下我們下一場的演出。是的，我們下一場的演出呢，即將在我們1月8號啊，1月8號記得哦，是中午的12點，在這邊呢要提醒大家哈。所以呢，因為我們下個月就是我們新春特備的節目，要和大家一起來吃團圓飯，所以呢，就是呢，在我們的中午的時段，地點就在我們新加坡華
祖文化中心7楼我们的多功能礼堂，大家到时候呢要记得穿的更喜气一点点，红彤彤的，因为呢我们当天会跟大家一起来大合照哦。哎，记得注意时间哦，你不要3点来修豆店哈。啊，12点哈，12点卖弄杀啦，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大屏幕，欢喜来唱歌，我们的12年新春团圆饭，请到了就是我们的哇，这个哎，为什么过了60的白灯都是一样的？哎，中间3位的白灯哦，真的是一样的哦。skip，OK，来，更重要的是，我们接着下来，就是要跟大家一起做一个大合唱，对不对？是的，我们要准备迎接圣诞节，然后就是农历新年。那么在我们节目结束之前，我们跟大家一起做一个大合唱，我们还要欢迎我们的郭崇仪耶，再次欢迎郭崇仪老师。哎呦，哇，换造型哦，帅耶！哪里变？学一下刘家昌嘛。哎，是刘家昌。我们就来一起来大合唱这首歌。圣诞节要到了，祝福大家圣诞快乐！拍手！祝愿你和你的家人、爱人都有个开心的圣诞。我当风雪，我们走在雪橇上，百事纷飞月，我们欢笑又歌唱。铃声叮当响，你的精神多欢畅。我们音乐滑雪真快乐，把滑雪歌儿唱。嘿，叮叮当，叮叮当，铃儿响叮当。今晚滑雪多快乐，我们走在雪橇上。嘿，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响叮当。今晚滑雪多快乐，我们走在雪橇上。嘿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jingle all the way. Oh, what fun it is to ride in a one-horse open sleigh. Hey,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jingle all the way. Oh, what fun it is to ride in a one-horse open sleigh. 圣诞快乐！下一首我们也一起来哦，圣诞佳节。让我们来用2.0版的拍手，嘿！Merry Christmas！ 今天观众好棒哦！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再次谢谢我们今天所有的嘉宾朋友以及我们线上朋友，欢喜来唱歌，健康又快乐！谢谢李福利，谢谢方中谢谢我们华，目前幕后谢谢郭所有崇仪的同仁，再次谢谢我们郭崇仪老师、方中辣老师，谢谢主持人浩浩，谢谢佩芬，再见，小心梯级，大家慢慢来。谢谢佩芬，好，我们开灯，圣诞快乐，圣诞快乐。圣诞快乐！2015、2025，祝福大家继续精彩，平安幸福。请大家注意脚下的安全，慢慢来，慢慢来，慢慢来。New Year。 Thank you，看见你们哦。谢谢 LV，谢谢张雄，关。